哈喽，Hello, 大家好！啊，uh, 欢迎一周来到我们用户之缘的直播间啊，uh, <的>先跟我们直播间的粉丝朋友们打个招呼吧。好。 哈喽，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 Xform、嗯、罗一周。哇，一周真的好帅啊！我跟大家讲，刚,刚一周来到这边，我有跟一周聊聊天、嗯、啊。一周近距离看的话，皮肤状态非常非常的好啊，而且就是也没有什么痘痘啊，是不是？而且这个整个肤质的状态还是很不错的。哎啊、还是。而且最重要是，一周其实今天穿着这样的一个白色的西装，嗯、然后特别像一个就翩翩君子，就是感觉在那种冰舞上面，然后去。 表演的这样一个仙鹤的那种感觉一样，那、嗯啊、就非常非常的是我的风格的。是不是？嗯、因为我记得我看到一周跟我们拍那个宣传片的话，就有一个跳舞的动作，是不是？嗯、真的非常非常的专业。嗯、那我想偷偷的替大家问一下，这个、就是一周平时的话有没有什么用我们家用木之家的产品？我们有,有些哪些推荐？啊、嗯，那我肯定是推荐灵芝水乳嘛。对，因为我就是在合作之前，因为也有用过这个产品。嗯、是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现在有时候不得不。 避免避免不了逃避不开的熬夜的工作的话，没错，那肯定还是要尽可能的呵护好自己的皮肤。嗯，呃，那么用灵芝水乳的话，嗯、就是它会比较综合类型的解决挺多问题的。嗯，比方说换季的过敏啊，<的>或者说熬夜的长痘痘啊什么的，对对对，就还挺好的。对、啊嗯，所以我会。 会有用，是，你说刚,刚说的这个话就非常的专业。我<吧>、嗯、跟大家讲，的确，因为灵芝水和前乳的话，它里面的确是没有添加到任何的这种香精啊、化学防腐剂和化学香精，而且质地非常非常的好闻。强前、嗯、乳的话也是很好吸收，它的这种味道的话，我比比较一下，就是打个比方，就是像那种啊下过雨的那种林荫小路啊，然后青草的芳香，嗯、对不对？很清新和、啊，和大自然的。 味道，对，大自然的味道很好闻啊。<对>然后大家的话，现在也都是在到我们的一个直播间，是不是？大家都在刷罗一周？我现在感觉我的这个直播好像已经卡住了，对不对？大家稍等一下，我来重新进去看一下，因为我刚,刚可能是已经卡住了啊。哇，已经卡住了，已经卡住了，是不是？来、啊，因为很多朋友们的话，刚刚都是在直播间一直在等待着一周来到我们的一个直播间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的话，我知道一周要给大家来送福利。 对不对？嗯，就最开心的环节就是给大家送礼物是不是？是的，是的。那一周的话，接下来会给大家送什么东西呢？送我们四百毫升的灵芝水，送两瓶给到大家，是不是大规格的？好大一瓶！而且你们发现它上面有些小设计，有些小的花纹的设计，对不对？是我们限定款。哦，这是还是限定？没错，没错，没错，好不好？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说一个口令，倒计时是对，说一个口令，然后一周来倒计时，好不好？来，大家把。 我爱悦木之源，在屏幕下方刷屏刷起来，好不好？我们把我爱悦木之源，大家先刷屏，就感觉已经就是没有听我说话了啊！我爱悦木之源，刷屏刷起来，好不好？来，我爱悦木之源，刷屏刷起来。然后的话，我会用手机来截图啊。然后一周的话，来进行到这样一个倒计时，好不好？好。好来，我大家刷屏啊，我们来倒数十秒钟的时间，好不好？来，<好>请一周，十、九、八、嗯、七、六。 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,一，塔！我来看一下是谁哦。我其实自己也蛮想参与的。<laughs> 来，恭喜这位叫做幸运的橙子，还有我们的一位叫做 TB 七三五二的这两位粉丝。来，请我们的摄像大哥给我们切一个近景，好不好？ 恭喜这两位，恭喜这两位获得了一个四百毫升凝脂水，我觉得真的好幸运啊！嗯，对，因为其实大家其实今天一直在我们直播间在等待一周的一个，一的对，可以用很长时间，而且凝脂水的话，它还可以去湿敷啊，就在我们的十三号链接，大家可以去买一下，<对>好不好？ 然后的话，嗯、呃，今天的话，我知道其实一周的这个工作行程也是比较的忙碌，对不对？其实今天的话，啊、看得出来，就好像晚上还有一个，对对，晚上其实还是有点啊，<对>就是工作比较的辛苦啊。没事。那其实的话，一周的话，来到我们直播间的话，也是很开心。谢谢各位。对对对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有没有一些话要对我们直播间的粉丝朋友们去说呢？呃，就是希望大家可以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就是保护好自己的皮肤，嗯，呃，尽量少熬夜，不要长痘痘。 对，嗯、我相信这个也就是大家现在心里面的一个夙愿和要求，嗯、对不对？是。那如果说的话，就是。 嗯，大家的话其实也是希望我们的一周的话，平时在工作当中也要爱惜好自己的身体，就是不要就是熬夜呀，然后就是，但是有时候没有办法，对不对？但我尽可能能不熬夜就绝对不熬夜，还是要保护好自己的身体，然后的话好好吃饭，好不好？那最后的话预祝我们啊一周的事业蒸蒸日上，越来越好，好不好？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好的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先进一波广告，好不好？广告之后的话直播继续回来。 是悦木之源水乳品牌大使 x o n e 罗一舟，很开心可以见到在座的各位，嗯，欢迎一舟，啊、是不是本人也太帅了吧？ 此时已莺飞草长，爱的人正在路上。我知他风雨兼程，途经日暮不赏。各位，接我说几句吧，好不好？好、oh, <后>，好，就是感谢在座的各位今天来到现场，还有那边的同学 <laughs> 啊，<laughs> 啊，还有那边啊，对，<laughs> 左边和右边的同学。<laughs> 然后就很开心能够在杭州遇见你们啊，希望大家都可以一切顺利啊，身体健康体，工作愉快。 啊，一定会常来，有机会一定常来。嗯，好的，好的。这边的同学啊，啊，还有那边啊，对。左边和右边的同学、啊。然后就很开心能够在杭州遇见你们啊，希望大家都可以一切顺利啊，身体健康，工作愉快。哦、嗯啊，一定会常来，有机会一定常来。嗯，好的，好的。<边>谢谢，谢。 先给到大家，让大家记录下这一刻。好、啊、的，其实接下来周周会去到我们的直播间，那我们先跟现场的各位最后说几句吧，好不好？好，oh, 好，就是感谢在座的各位今天来到现场，还有那边的同学。啊，还有那边。啊，那边。<laughs> 左边和右边的同学。Oh, 然后就很开心能够在杭州遇见你们。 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一切顺利啊，身体健康。多来一点，周周、嗯。哦，一定会常来，有机会一定常来。你也要开心、嗯。好的，好的。谢谢。好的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周周，可以这边请。好，谢谢，谢谢你<来>谢,谢。今天来,来。好的、啊，各位我说几句吧，好不好？哦、好，就是感谢在座的各位今天来到现场，还有那几位同学啊。<laughs> 啊 <laughs> 还有、啊、那边，啊对，哈哈左边和右边的同学，然后就很开心能够在杭州遇见你们，呃，希望大家都可以一切顺利，啊、呃，身体健康，工作愉快，嗯，啊、嗯，明天会长，有机会变长，嗯，好的好的。